今天上午我们去西双版纳的一个村寨叫曼丢村，到那里去参观一下。听说是一个很美的村寨，所以我们就去了。坐三路公交车，从西双景上车，然后到嘎洒下车，走了将近半个小时，一路上也没看到有出租车，所以我们只能是步行往前走。这个就是曼丢村的村口。顺着这个村口进去，我们首先要去佛寺拜一下，然后看看那里的古树。从这个道进去到那个佛寺还有挺远的路程，中间上了几个楼梯，台阶也挺陡的。大家跟随我的镜头一起往前走啊，看看这个村子里边儿。特别干净，每家每户都养着花。顺着这个道往前走，看看这一盆一盆的小花。村民们还住着吊脚楼。我在这个花这块停了一会儿，因为我家也有一盆这个花。前面就是，看看这面墙，这种植物是多肉，它整个这一面墙全都是这种植物，看着像壁画一样。小花开得多美，这都是村民家的墙。这个是在花盆里养的，然后吊起来呢。顺着这个台阶往上上，上的也挺吃力呀，因为它这个坡度挺陡的。走到这儿才走一半，还得继续往前走，还得继续上。前面这红色的台阶是最后一个楼梯了，这边就是吊脚楼，村民住的房子，傣族人住的房子，吊脚楼，还是原生态的，他们一直保持着这种生活，所以这个也是这个村寨吸引游客的地方。小花随处可见。从这块上去就是了啊，曼丢佛寺。这是一棵菩提树，见者吉祥，带大家拜一下这个佛树，大家平安健康。这也是村民的吊脚楼，现在里边已经商业化了，开的是傣味的餐厅。顺着这块儿往里走，还有一棵古树，然后去带大家看千年的一口古井。游人都在这儿拍照呢。这种小花随处可见。这个是一个吊脚楼，里边现在开的是一个茶馆，这些座位都是坐着喝茶的。这个是傣家古纸，就是过去用古法做的纸。这是卖茶叶的地方。这个小院子也挺古老的，里边的陈设都是过去的。坐到这个上面是喝茶的，游客在这喝茶。这个也是茶台。
还有一个秋千。这个木腰子是一味中药，是一颗植物的种子，看看这个种子有多大。哎呀，有1米长。它是一味中药，也是一种植物的种子。这个就是最著名的曼丢千年古井，有1000年了。这口井挺大的，这井里边现在水还是满的。映入到水里边的画是这个井周边的壁画，然后映入到水里边了。井里边的水是满的。千年古井，这是远处拍的这个古井的上面的一个塔。曼丢村里边的树木也非常多，而且有很多古树，还有几棵菩提树。这个是鸡蛋果那个树。看上面那个黄色的吗？这是村民家的外墙，到处都是这种绿植啊。我从门外一直排进去，一直到他院里头，整个这一面墙都是这样的景色，这面也是。大家仔细看啊，这块有2只鸡，看看这个云南的这种鸡，这是好像是公鸡啊，你看看它身上有几种颜色。这块的鸡长得都不大，这2只鸡都是公鸡，颜色特别鲜艳，不知道为什么把它俩给绑